首先你要问自己，你的风险承受能力是如何呢？如果你能承受波动的，股票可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但如果你偏好稳定的回报，债券或者 REITs 可能更适合你。接着你要看看你的投资目标，你是想快速增长你的资产，还是追求稳定的长期回报呢？你要选择工具要和你的财务目标匹配。那么你知道如何选择正确的投资工具吗？关键是不在于多少选择，而是在于选择最适合自己的。